大家好，立春之后一定要多吃这些的蒸饺，教你和面技巧和调馅配方，做出来个个都是晶莹剔透，味道鲜美，既不破皮也不露馅，即使凉了也不硬，不用醒面，现做现吃，就连新手也能一看就会哦。首先准备一只漂亮的小碗，往里面打入两颗母鸡蛋，加入少许的食用盐入个底味，再把它充分搅拌均匀。起锅上火，倒入适量的菜籽油，上热之后把打好的鸡蛋液倒进来，给它炒一下，用筷子迅速滑散，炒成鸡蛋碎。鸡蛋炒熟之后，我们给它盛出放凉备用。另起锅倒入适量的长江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。水烧开之后，点入适量的食用油护色，将我们提前准备好的菠菜给它洗干净，放进来给它焯一下水，先把根部给它放进去焯水，然后再把叶子部分也给它焯一下水，把菠菜焯一下水，这样可以把菠菜里面的草酸给它焯出去。焯的时间不可过长，大概30秒左右就可以了，把菠菜焯软，然后我们给它捞出来控水，再迅速放到凉水盆里面给它过凉过透，这样可以保持菠菜的颜色翠绿不变，而且吃起来口感特别的清脆爽口。等菠菜过凉过透之后，我们给它捞出来，再用力挤干里面的水分，水分弄干之后捋整齐放在案板上面，用刀把根部给它切去不要，接着改刀给它切成小碎丁。菠菜切好之后装在一个大点的碗中，接着准备一把小香葱，改刀切成葱花，再切适量孩子爱吃的方腿丁，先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小丁。全部切好之后放在我们的菠菜里面，接着将炒好冷凉的鸡蛋碎放进来，加入适量的小磨香油，先把它拌一拌，使菠菜表面沾上一层食用油，形成一层油膜，这样我们在做的时候菠菜就不容易出水了。拌匀之后，下面我们来调味，加入一勺鸡精，半勺味精，一勺食用盐，13香适量，再加入少许的蚝油提鲜，这样就可以了，然后用筷子充分搅拌均匀，使所有的调料化开，使其入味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的菠菜鸡蛋馅就调好了，真的是色香味俱全呀，看着就让人食欲大开。下面我们来调制面团，大碗中加入120克的小麦淀粉，接着再加入80克的土豆淀粉，加进来之后把这两种淀粉给它混合均匀，搅拌均匀之后分少量多次的往里面倒入120度的开水160毫升，边倒边快的搅拌，把它们烫成虾絮状。全部烫成絮状之后，然后下手把它揉成面团，最后把它揉成一个软硬适中的光滑面团，这样就可以了，不用醒面，直接给它取出来，放在案板上面，加入3到5克的猪油，然后再下手给它揉一下，把这个油充分吸入到这个面团里面，一直把面团给它揉匀揉光。加过油之后，这个面团揉起来特别的光滑细腻又洁白，看一下，非常的漂亮，这样就可以了，然后直接把它搓成长条，接着把每个剂子都给它切成大约15克一个的小剂子，接着我们取出一个剂子放到手上面稍微整理一下，然后再用手掌给它按扁，按成一个圆饼状，上面再盖上一层保鲜膜防止外皮风干，然后取出一个剂子出来，案板上面撒入适量的小麦淀粉，把取出的剂子放在案板上面，用擀面杖给它擀成一个边缘薄中间厚的面皮儿，中间放上一份我们调好的菠菜鸡蛋馅，放进来之后再给它对折过来，然后我们用两只手配合，
先给它捏过来一点，一只手捏着往前走，一只手捏着往后推，这样我们都给它推出一个褶子出来。捏好之后再给它回捏，放在案板上面稍微整理一下。好了，像这样一个漂亮的水晶蒸饺的生胚就制作完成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？包好的蒸饺再均匀的给它摆入蒸屉中，接下来我们直接给它放入开水锅中，大家切记一定要水开上锅蒸哦，盖上盖子上气计时蒸8分钟就可以享用美食啦。好，时间到，关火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遇到冷空气之后瞬间变得透明色亮的，非常的漂亮啊，能清楚的看到里面的馅料，看着真的是太有食欲了。好了，像这样一份既好吃好看又有营养的水晶蒸饺就制作完成了，端上桌就可以给家人美美的享用了。接下来我们拿一个大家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水晶蒸饺做的怎么样，非常的透明啊，一点也不破皮也不露馅，再掰开来看一下里面，哇，里面的馅料特别的鲜美，菠菜颜色翠绿不变，这个皮儿吃起来特别的筋道 Q 弹，味道也非常的鲜美，一口一个，超级的美味又解馋，加入了鸡蛋，营养也非常的丰富，大人小孩都特别喜欢吃，招待客人或者是自己吃都非常的有面子哦。学会了这个做法，保证全家人夸你是大厨，如果你也喜欢的话就收藏起来做给家人尝尝吧。因为又是烫面做的，非常的容易好消化，即使凉了也不硬，大家只要按照方法做，保证新手也能一次成功哟。如果家里面条件好的话，再调一个酸酱汁，那味道别提多爽了。好啦，今天的美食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点赞留言转发哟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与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